观众朋友，早，欢迎收看4月7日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怡芝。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总统蔡英文出访的行程特别结束啊，预计永暗会返来台湾。返来进前，总统接受记者访问，蔡总统表示，过境美国是一直拢有的代志，毋是头一届。希望中国爱准则，莫起无空。嘛希望未来，毋管是倒一党做总统，拢会当维持目前对台湾上好的外交政策。总统蔡英文的出访就即要结束，返来进前，甲随团的记者临地开讲，并问到甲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见面，是毋是有调降格调，以免中国反弹。蔡总统讲，行程过境进前就有几落遍，利用过境甲美国的朋友见面是绝有的代志。我们能够跟美方能够有一个面对面沟通的机会，我觉得对两岸关系的平稳跟区域的和平其实都有帮助哈。但是我也希望中国方面也可以自我克制哦，不用过度的反应。因为蔡总统就即要卸任，媒体关心未来若是交予副总统赖清德，是毋是会继续伊的路线？蔡总统强调，伊主导的外交政策拢是对台湾上好的政策。未来不论是哪一个党的候选人当选总统，那我也希望他能够以确保台湾最好的利益哦。最佳的利益来行使外交政策，我觉得我现在做的应该是对台湾是最好的。那也希望未来的总统都可以能够延续。对前总统马英九伫咧访问中国时阵讲，台湾甲对华拢是中华民国。蔡总统认为马英九讲的应该是1970年代论述，这嘛已经是2023年。这个讲法是有跟现在的环境是有一些差距了啊。但是我们以现在的情境来看，这有一个非常清楚的事实哈，也就是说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这个两岸互不隶属，这个是一个很清楚的事实嘛。蔡总统这边出访，也伫洛杉矶甲几多年无见面的家人见面。伊讲，因为疫情的关系，已经几多年无看到啊。这边见面有淡薄仔激动，也希望家人甲交界朋友，伫咧疫情过后，会当找机会返来台湾看卖咧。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即早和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见面，甲下党派议员会谈。蔡总统感谢美国坚定支持，和台湾人袂孤单。不过，两个人会面，中国当然都袂得啊，佮加经过配合一寡美国议员，要求因袂使参加会谈。不过，麦卡锡是搁再强调讲，中国无迄个权力感谢伊要去倒位，甲啥人见面。这边的握手有历史性的意义。总统蔡英文甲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初5早起伫咧加州雷根图书馆进行会晤。麦卡锡特别伫咧蔡总统坐车到位前几分钟，就先对闭门行出来迎接。这是台湾总统第一遍伫咧美国本土甲美国国会议长见面。开嘴叫台湾总统，正和蔡总统民主。包括麦卡锡在内，参加的共和甲民主两党跨党派议员总共有18人进行闭门会谈。会后，蔡总统甲麦卡锡做伙伫咧空军一号馆发表感谢谈话。We are not isolated, and we are not alone. I reiterated Taiwan's commitment to defending the peaceful status quo. I would like to add that we are stronger when we are together. 蔡麦会全世界拢注意，有超过100间媒体一早起就排队做安检，不过也引起中国的不满，甚至出动小飞机扭布条，顶头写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为了为议员伫前一天要收到来自中国驻美国大使馆的警告批，叫因莫参加，若无中国会采取行动。An attempt to get us to intimidate us and to get us to back down. And as I said in my speech, you know, who the Speaker of the House meets with on American soil is, quite frankly, none of the CCP's business. No, it is not our intention to escalate. I am the Speaker of the House. There is no place that China is going to tell me and where I can go or who I can speak to, whether you be foe or whether you be friend. I'm not the general manager of the Houston Rockets.
麦卡锡态度正强硬重申，中国无资格管伊要甲啥人见面。即马虽然无访问台湾的计划，不过无代表以后袂去，也提出3点必要作为，包括继续对台军售、强化经济合作，抑佫继续伫世界舞台促进共享价值。We must continue the arms sales to Taiwan and make sure such sales reach Taiwan on a very timely basis. Second, we must strengthen our economic cooperation, particularly with trade and technology. 这边外国媒体对蔡卖会评价大部分拢是恶劣。华盛顿邮报讲，这是台湾国际形象的高峰。不过，有一寡媒体担心北京所落来反应，讲若台海发生冲突，美国人民敢会支持出兵帮助台湾？对此，麦卡锡讲，这是假设性的问题，即马所做的一切就是要防止这种情形发生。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甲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见面，和中国是着卡登地，派出航空母舰山东号进行头一届的西太平洋演练。另外，美军的尼米兹航舰嘛伫台海东部，离台湾400海里迄搭。外界嘛烦恼讲，中国会阁开始大规模军事演练。那国防部长邱国正表示，未排除任何的可能。总统蔡英文甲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会面，吸到中共的敏感神经。共军卡200反舰直升机车来超过海峡中线，国防嘛掌握中共山东号经过台湾东南海峡，展开头一届西太平洋的航训。国防部长邱国正进一步证实，山东号目前伫无人偏东方200海里，是不是为军演做准备引起关心。目前航母出来，通常一般演习就不外乎起降，但目前还没有发觉。我们军人对于任何一样事情都把它当一个可能嘛，好吧？我们不排除，但可能到底多大可能，我们要看真后。这是山东舰第21届航训，咱出动老花叶舰先攻击巡航舰离56海里的所在监视。邱国正证实，美军尼米兹航舰伫台海东部离咱400海里的所在。日本防卫省公布山东号的位置，伫普照群岛南方差不多300公里的所在。随行军舰包括柳州号飞弹护卫舰、扎干五号综合补给舰。因为山东号头一届出南海，拄是总统过境美国，邱国正讲时机敏感，维持重点戒备。日本阁声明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台湾海峡の平和と安定は我が国の安全保障はもとより国際社会全体の安定にとっても重要であり、台湾海峡の平和と安定の重要性については我が国として中国側に直接しっかり伝えるとともに、米国をはじめとする同盟国、同志国と緊密に連携しながら。中共宣布要伫台海展开联合巡航巡查，派出海巡空域放调要上咱方的船只检查。外界解读中共想要把台海内海化。现场检查询问有没有发生过？目前也没有，我们也在关注这次海巡06，它会不会又在形塑一个新的常态？针对海巡空域接济动作，海巡署派遣新德南持续监控捍卫主权。刘伟辉表示，目前中方并无上船检查骚扰，强调中方拢用海巡船实施非海巡任务，对于往来台湾海峡任何国籍的船只，拢真无方便，甚至是干扰，是真无文明的做法。记者综合报道。那前总统马英九去中国制作的行程嘛要结束啊！昨早起，伊去上海复旦大学甲学生交流座谈。致辞的时阵，伊引用国父孙中山捌讲的“和平奋斗救中国”这句，希望中华少年人做伙和平奋斗，振兴中华。那马英九今仔日会登到台湾，有独派团体就呛声讲要去桃园机场抗议。故人西辞黄鹤楼烟花3月下扬州。等于诗词的功力，念唐诗。前总统马英九总结伊这座访问过城市，念出当地有名的诗词。随后再去到上海复旦大学进行第3遍的两华学生交流，邀请复旦大学的师生来台湾访问，也亲自陪大家做伙了解台湾的风土人情，也希望两华青年最近和平奋斗，振兴中华。那我们希望。两岸的年轻人未来能够像复旦大学的校训那样的具有深意，日月光华，旦复旦夕，两岸之间能够和平奋斗，振兴中华。马英九讲，过去两华的少年人较无交流的机会，即马两华当局应该更加努力，这样两边的少年人友谊愈来愈好，就当降低两华发生冲突的机会。大陆电视台
制作了我个人祭祖跟这个扫墓的视频，点阅的人能超过1亿人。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正面的现象，让两岸都感受到我们其实是有一样的家国情怀。结束复旦大学的交流了，马前总统中昼去和平饭店加大商吃饭，各地大商会长拢发表家己对中国发展的看法加建议，一道一起参访上海城市规划馆，一个苏杭仓库博物馆。420个枪弹孔，代表着我们8年的全面抗战。苏杭仓库的壁顶一个看到庆之坑，马前总统详细听解说，这段访问中国的行程就这要结束。按算初7回来台湾，结束12天的制作交流。独派团体讲会去桃园机场抗击马英九卖台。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风面通过，东北季风变强，北部甲东北部天气转凉。若只方面的北部、东半部甲中南部山区拢会落地渐好，其他的所在嘛有稍稍仔雨。咱来看温度。今仔日全台湾拢有机会落雨，不过过道水汽会豆豆减少，雨会变较细。温度方面，北部规天是湿个冷冷，低温大约是17度，高温是21度至22度。若其他的所在，低温19度至21度，高温26度到30度。拜六礼拜早暗温差较大。民众出门就要加套一领衫。后礼拜开始，东北季风减弱，天气会较稳定、较温暖，各地头拢是侪云到好天。有一寡农民提早催花，佮因为天气的关系，今年往来大出的时间为5月提早到4月。农委会除了加强销路，4月嘛会加有关加工的补贴来应用。针对提早催花，还往来产期提早。有农会表示，若无安尼做，甲大出的时间相错开，产期颠倒的乳集中会阁较惨。建议中央就要扩大采购。因为最近天气较冷，早春偏寒的影响，今年伫夏底进行采收的往来品质较无稳定，食起来较酸。农粮署讲，有一寡农友看到去年2、3月往来生了好，绩效也好，今年提早催花，产期提早1个月。今年就是抢着调节，所以才会变成1月的时候就已经产量快达到3万公吨，变成平常的将近翻倍，所以这个是我们觉得比较遗憾的地方。农粮署讲，虽然遗憾，也是全力稳定产销，其中加工就会到12000吨。若是业者愿意用1公斤10块的绩效向产地买往来，补贴会让提悬到1公斤9块。因若外销主要也是日本市场，不过对销去日本几多遍被验出有介壳糖加飞蛾等害糖，被要求要用烟熏。已经辅导农民用药防治。新增的比例已经在降了。我们新增的比例啊，在日本市场虽然最高达到42%，其实相较于菲律宾的新增是87%啊。对农友提早催销造成产期提早，全台湾往来上早上市的屏东，高雄农会讲，若是无提早催花上市，恐惊情形更加害。迄忙催花啦，迄忙内容好，你从这量摕来3月底就好食嘛。你摕来3月底，为遐开始讲，我问伊的，未如是。对农委会各项产销调节措施，洪华进理事长认为，若要补贴加工业者，伊建议政府规矩评估收购往来，可能国家会当稳定绩效。因若进行团讲，中国引入孙亚往来的品种到海南境，农委会强调，国内4间栽培业者拢有签契约，外流的机会无悬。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报纸写啥物？带观众朋友来看早报重点。先看《中国时报》，立法院财政委员会初审通过证券交易法修正案，大股东持股申报公告的规定为10%降到5%。证交所统计会影响3307间公司。另外，证券商的罚款本地上重罚480万，即嘛是有关到600万。接落来看《自由时报》。去年防疫保险单理赔伤济，冲击产险公司的财务状况。根据统计，去年下半年有5间产险公司的资本欠甲真严重，就要赶紧增资。其中1间增资了后，资本有够假，所以目前爱增资的产险公司剩4间。落尾是联合报，过年迄卡豆高丽菜1公斤大卖价超过20块，即马煞因为大出价小崩盘，1公斤落到上价剩5块。有农民就规气开放民众家己去买菜，为着要拼货底，一粒阁化到剩10块。农粮署表示，无法度因为菜色伤济，就强制民众袂使少。
敢若会当用系统发出警示，甲农民提醒。来看国道客运阁要起价咯，和兴客运宣布4月17开始，车票钱要起10%，上贵的起30块。若国光客运嘛，话要起，按算要起10%。民众反应是拢无共款，有人认为讲起120块是了会使。行李官咧，旅客轮流上车，往回全台湾，未少人坐国道客运较省钱。按过和兴客运宣布17开始票价要调悬，2排以下票价起30%，3排以下票价起20%，起价幅度上悬10%。近几年来，整个社会物资波动呢，以及油价的持续上涨的关系呢，使得公司没办法再承受这个整个营运成本的一个负担。通内客运顶个月头一届调悬票价起10至20%，第二届调悬77实施，19条国道客运起5块至20%，国光客运嘛想要起价。3月中已经送公路总局台北区监理所审核，起1成左右。不过因为部分资料错误，互人退惊。各个厂出都上涨的情况之下，我们要及时反映，调整的幅度大概就在10% 左右。不管是票价的金额啦，这个部分或者区间，它可能会有一些误值的一个情况。台北区监理所记得，文件内底有类似同款的路线票价煞无共，唔只会退回，请业者补件。票价调悬，若做伫规定范围内，基本上拢会核准。要涨的话就涨啊，应该涨不了多少吧？哎呀，好像涨个10块20块。我不是很常搭，所以应该没关系。国道客运业者因为成本的压力调悬票价，有人认为调整幅度伫会当接受的范围，也有民众怨叹逐项拢起，只好减少其他开销。记者综合报道。国内昨新增加2例本土高资的确诊个案，是伫台北市甲新竹县。另外，高资确诊者要安怎隔离？疾管署表示会和地方政府讨论，希望会当用自主健康管理的方式，细节会伫后礼拜2公布。疾管署初六公布新增加2例本土高资个案，分别是伫台北市甲新竹县的20多岁男性甲50多岁的男性，有出现发烧、咳咳啦、起红疹、水泡等等症头，有COVID-17的高风险甲27个低风险的接触者。高资的疫情为去年6月23到今，已经累积23个确诊的个案，比先前一周新增4例来的看起来是下降哈。不过会不会是因为有连假的期间哈，民众那个延迟就医，清明连假还蛮多人出国的，也要担心说会不会因为连假后又再有这个境外移入的病例哈，再引起本土的疫情，所以这部分目前还没有可以松懈的本钱。现主时高资的确诊者要住院隔离到检批6落来才通出院，但是有患者认为怪伤久。顶礼拜5，疾管署公布专家会议的讨论结果，要放宽隔离标准。初六疾管署记者会，罗一军表示，因为牵涉地方卫生人员的执行状况，初7会参地方政府开会，11才会说明新的方案。都有一些副案，不过在执行面会有一些需要卫生局来做配合，符合一定的条件哦，可以出门的时候谁来帮他进行评估，然后哪一些这个症状，如果说有需要就医来评估的时候，好如何来进行安排？目前并没有打算是比照用居家隔离这样严格的措施来进行猴痘个案的管理，我们会比较倾向是用自主健康管理的模式。一罐细细罐白色的玻璃罐仔，这就是高资疫苗。疾管署表示，4月初10下晡2点开放第2阶段高资疫苗的意愿登记，估计提供25000个名额。登记完成了后的注射时间，该看全台48间合作病院的安排。记者郭文随台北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以色列指控黎巴嫩有武装团体初落下34粒火箭弹，造成2个人受伤。黎巴嫩的军方、甲真主党、佮哈马斯组织拢无回应。不过前一天，以色列的警方雄雄攻击耶路撒冷的清真寺，引起双方对决，互两边的情势是更较紧张。伫咧以色列北部瓦近黎巴嫩边境的居民，看到火箭弹自天顶飞过，和铁穹系统砸来，空袭警报也开始响，叫大家赶紧避起来。来，走！我来干！以色列军方讲，黎巴嫩武装分子吹落向以色列射34粒火箭弹，其中25粒和铁穹防护系统砸来，5粒落伫咧以色列境内，其他也搁伫咧调查。因为甲以色列敌对伊朗支持的军事组织真主党。控制黎巴嫩南部大部分的地区，这边无啥寻常的大规模火箭弹连发，
互大家担心可能会发生更加大范围的冲突。 אויבינו יגלו שוב שברגעי מבחן אזרחי ישראל עומדים מאוחדים ומלוכדים. 这是2006年以色列黎巴嫩的冲突了，两国之间上大规模的攻击。以色列军方对火箭弹的发射，甲最近耶路撒冷的事件发现有明确的关联性。发言人赫克特讲，这件代志甲巴勒斯坦绝对有关系，也讲哈马斯或者是伊斯兰圣战团体也可能有参加。伊也讲，以色列军方认为真主党甲黎巴嫩政府知影这件代志，需要有责任。赫克特无讲以色列会有甚物款的回应，只跟他讲，什么情形拢有可能。伫过去2天，以色列警方突击耶路撒冷艾格萨清真寺，加沙地区巴勒斯坦武装团体向以色列下火箭报复。 引起所落来军事冲突。真主党伫咧吹拉讲，以色列警方突击清真寺是公然侵犯。目前，黎巴嫩也无任何派别讲这件代志是因做的。有一位黎巴嫩的安全官员讲，因国家的安全部队相信火箭弹是由以黎巴嫩做基地巴勒斯坦武装团体发射，而不是真主党。对这件外界攻击，美国、联合国拢谴责。联合国要求各方自我克制。 美国是讲以色列有权利保卫家己的安全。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法国总统马克宏甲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初5去中国访问，而且初6阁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见面，希望会当减少中国甲罗西亚的战略合作关系。不过有媒体报告，中国对这届会谈恐惊不是为着和平，是要拼经济尔。 马克宏到北京人民大会堂外口的广场接受习近平的军礼欢迎，所落来双方开始国防会谈。在双方共同努力下，中法关系保持了积极稳健的发展势头。进前，马克宏甲冯德莱恩先后甲新上任的中国总理李强见面，也分别进行双边会谈。 我们相信一定能够取得广泛的共识，为两国关系的发展确定方向，也能释放中法、中欧协力维护世界和平和稳定的积极信号。 因为习近平伫3月底才访问莫斯科，甲俄罗斯总统普京最近宣誓强化双边的战略合作关系。因那西方国家一直拢认为中国是俄罗斯上主要的外国武器供应来源，所以马克宏甲冯德莱恩这边访问北京，就是希望减少中俄之间的合作，用外交鼓励俄罗斯来减轻乌克兰的军事压力。德国之声报道讲，中国方面对这边会谈有另外的目的。 因为除了伫咧印太地区和美国领导的联盟围堵，经济上也因为科技等产业和美国切断供应链，面对相当的困境。所以北京想要强化甲欧盟的经贸，来减轻甚至是摆脱美国的压力。因那对欧盟来讲，甲中国的经贸利益是无法度放弃的大饼。伫外交孤立俄罗斯、挺乌克兰，抑个维持甲中国经贸往来之间，欧盟会当有偌济运作的空间，一概观察。 公司新闻齐嘉玲编辑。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昨甲波兰的总统杜达见面，波兰要阁提供4台战斗机予乌克兰。美国的国防部嘛讲会阁提供乌克兰美金26亿的军事援助。罗西亚的总统普丁甲白罗斯的总统卢卡申科见面，普丁嘛指控西方的情报机构甲罗西亚国内恐怖攻击有牵连。 波兰总统杜达翁仔某伫门口迎接来访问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翁仔某。俄罗斯入侵乌克兰1年外，波兰是乌克兰上界重要的界界国，那接纳超过100万乌克兰难民，嘛大声提供乌军战车甲米格战机。未来几礼拜至几个月内，乌克兰计划要反攻，夺回东部甲南部的失土。波兰也再一次提供军援。 Dzisiaj w walce przeciwko rosyjskiemu najeźdźcy wierzę w to głęboko, że takie gwarancje uda nam się dla Ukrainy uzyskać jako wstęp, powtarzam wstęp do przyszłego członkostwa Ukrainy w pełni
Sojuszu Północnoatlantyckim. 泽连斯基这届除了协办波兰最高荣誉的表演勋章，美国家杜达来讨论各项议题。农业方面，因为战争发生了后，乌克兰出口真俗的切啊，致使东欧几落个国家切的销量甲农民的生活受影响。波兰已经有农民对这件代志真不满，欧盟要延长乌克兰切啊免税进口，也个致使波兰农业部长的请辞。Питання щодо наших фермерів, польських фермерів і українських фермерів, ми знайшли вихід. Я вважаю, що найближчі дні, тижні ми вирішимо остаточно всі питання, тому що не може бути будь-яких. 美国也公布，伫发动反攻进前，美国提供乌克兰26亿美金的新军事援助，包括5亿美金的爱国者防空系统弹药、炮弹，也有多管火箭系统海马斯等。同一天，普廷也伫莫斯科甲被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会面，讨论武器相关问题。卢卡申科是讲，双方讨论部署的战术核子战略，包括更较强大的核子武器来应对为乌克兰西方盟友来威胁。公司新闻郑伟仁编译。来看巴基斯坦当着有史以来上严重的通货膨胀，物件是贵甲买袂起，有真侪民众去领免钱的食食，煞搁发生人打死人意外，上无有16个人拄当不幸，真侪拢是附近人甲囡仔。巴基斯坦民众扎达失去囝儿面大悲，向挚爱的亲友致意。伊7个囝儿杀敌3月31日喺喀拉市一间工厂领免费食米的时阵，碰到车祸意外，除了杀敌，50个妇女和儿童重伤不治。जो भी खिलाती इदारे हैं, अगर किसी का वो कुछ देना चाहे, हालात आपके सामने है कि लोग भूख से मर रहे, तो भाई पुलिस को बुला लें, रेंजर को बुला लें, इसके अलावा अपनी जाती सिक्योरिटी हो तो उनको खड़ा कर दें। 在改革期間，巴基斯坦各地嘅事務發放中心發生幾若件車禍事件。在經歷政治無穩定和極端氣候災害了後，巴基斯坦佫拄到史上上嚴重嘅經濟苦難。35%嘅通膨率是1970年代以來嘅歷史新高點。根據統計局數據，3月份消費者物價指數 CPI 受到食品、食用油和電價大起影響，比頂個月加 3.72%。食品價上起超過 47%， 愈來愈多中產階級買袂起食米。महंगाई इतना है तो हम अफोर्ड नहीं कर पाते हैं तो इधर आते हैं यानी कि हमको खाने को कुछ मिल जाता है इफ्तारी करने को मिल जाता है। इस वक्त जितने लोग जो पहले इमदाद लेने नहीं आते थे अब ज़्यादा जो है वो आना शुरू हो गए हैं। लोगों ने खासकर वर्किंग क्लास की जो सूरत हाल है। 巴基斯坦消防局講，以前家戶食物支出佔總收入一半，即馬刷起到8成。高通膨嘛衝擊消防機構的經營，關租減一半以上。造成物資發放出現多意外，小連續發生幾若件車禍事件，甚至食品物資在亂中被民眾搶劫。巴基斯坦政府已經和國際貨幣基金 IMF 達成援助協議，若是統計，會當得到美金10億的紓困資金，化解當前的社會危機。公視新聞張秀芬編譯。來看阿富汗塔利班政府立權了後，都一直咧打壓女性的權益。蔡時閣宣布講，要甲禁止女性替非政府組織做事的禁令擴大去聯合國。目前已經有一寡婦女已經被禁止袂使去聯合國機構上班。聯合國嘛為着員工的安全，要求駐守佇阿富汗的人員未來48點鐘攏先莫來上班。阿富汗塔利班政府為2021年8月將權以來，常常公告打壓女性相關權益的命令，除了禁止女性讀冊、打壓女性的工作權以外，2020年12月又閣下令禁止女性替 NGO 非政府組織工作，暫時閣傳出要甲工作禁令的範圍擴大到聯合國組織，已經有部分人互禁止去東部的聯合國機構工作。Clear violation of our fundamental human rights of women. I have met our female staff members and they're essential for UN's work, including in the delivery of life-saving assistance. And some national colleagues have already experienced restrictions on their movement. 聯合國常務副秘書長阿米娜表示，暫時聯合國正在甲塔利班政府協商，希望會當釐清新的禁令內容。在受到進一步的說明進前，聯合國為了所有工作人員的安全，嘛要求駐阿富汗的人員未來48點鐘先莫上班。聯合國秘書長古提瑞斯強烈譴責塔利班政府要求即時撤銷禁令，表示已經違反國際人權法。
The Secretary General emphasizes that the enforcement of this decision will harm the Afghan people, millions of whom need assistance. The Secretary General calls on the Taliban to immediately revoke the decision and reverse all measures that restrict women's rights and girls' rights to work, education, and freedom of movement. 根据联合国统计，伫阿富汗工作的3900名工作人员内底，有3300人是阿富汗人，女性占600人左右，其中有400人是阿富汗妇女。2022年公告禁止体 NGO 工作了后，部分非政府组织用暂停援助行动来表达抗议。不过塔利班政府坚持要伫阿富汗运作，都要遵守规定。上尾后受苦的也是阿富汗人民。公司新闻台是董炳玉。今仔日国际也有啥物大代志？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世界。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甲法国总统马克龙去中国访问。冯德莱恩甲习近平会谈，伊讲用武力改变台海现状，大家拢无法度接受。那习近平嘛呛声讲，针对台湾的问题，要爱中国退让是变小想。来看罗西亚的外交部长去土耳其要讨论乌海米切出口协议。拍算要引准通过乌海的安全通道，为乌克兰的港口出口米切。来看日本陆上自卫队有一架直升机载10个人，昨下晡伫okinawa宫古岛上边飞的时阵煞向消失。日本紧出动搜救，发现一寡残骸，即马正咧调查，看敢就是这架直升机的。来看中英海运巴拿马籍的货柜船，下午半暝2点。伫咧菲律宾马尼拉港要靠港的时阵，所有海贼爬上船，甚至有水手互人压穿压掉咧。船长是随通报菲律宾的海巡署甲巴拿马相关的单位，目前船拢平安，嘛无重大的财务损失。中英海运货轮传出海贼攻击，一只巴拿马籍货柜船中批轮下午透早2点，伫菲律宾马尼拉港外拍定，等要入港，雄雄有几落个压穿的人上船，船顶的人有翕到惊险的画面。海贼压穿，船员敢若换8个捕头，其中一个印尼籍骷髅互拖去拍，险啊互弹落海，好甲再互连开，走登去船舱汇报，一群人拢密入驾驶台求救。中平海运证实，中平轮互匪徒上船抢劫，船长拘捕了后，随通报菲律宾海巡署甲船籍个巴拿马相关单位，船顶的人拢平安，而且无重大财务损失。菲律宾海巡署已经上船调查，未影响原定船期。学者认为，中平轮当时已经准备入港，离港口无偌远，也是互海贼攻击，凸显菲律宾海上治安出现警醒，才会发生这个意外。因为那个应该还是在菲律宾的管辖范围内的，不是在公海。那公海的话，有国际的公约去处理。菲律宾好像也有游击队啊，等等之类。当然，他们的治安那个部分是让人家存疑的。他们的军方啊、警方等等，针对这一块也要去做积极的处理啊。中英海运的货船拄到海贼攻击，毋若即届，2年前中威轮都捌拄到索马利亚海贼攻击。吴泰林表示，索马利亚海贼较早正苍手，最近有效压制。根据国际海事组织统计，去年全球海贼的活动降到2008年以来最低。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湾驻守巴西的办事处，有一个姓王的组长行地路，伊的太太有写一张公开批信，质疑死亡的原因是无单纯，强调伊的翁婿在生有录音，强调家己的清白，佮交予外交部。那外交部是强调讲，若有需要会派人去巴西调查。老秘书嘛证实讲，确实有录音的档案，已经交予政府单位处理。北派驻西班牙去年派去巴西圣保罗办事处的姓王的组长，3月伫咧巴西徛街跳楼自杀。伊的牵手写公开批予外交部长吴钊燮，要替伊的翁婿申冤。除了质疑牵涉到40万美金的官社修理费用核销，也佫互同事诬赖贪污的职场霸凌，在审的时阵有录音说明，交予外交部拉秘书。绝对没有当场指控他贪污的这件事情。重点的话，基本上是说，有一些这个个人的关卡没办法过，然后呢，他有强调说，没有拿公家1毛钱。外交部官员找人到立法院备询，拉秘书证实确实有录音档，已经交予警方人员处理。李伟问甲官社的修理费用敢有关系？
官邸的修缮跟他到来报道的时间是完全不一样，所以这一件案子跟他完全没有关系。他没有接触到这个经费，会要由他核销吗？没有，不会要他核销，不可能。李伟认为办事处的公正性已经让人质疑，是不是派警方人员去调查？各种可行性的方案我们都会做，这个事情我们一定秉公处理，需要的话我们一定会去。陈良光表示，外交部会秉公处理，若是有需要，一定会派警方人员过去调查。对发生这种遗憾的代志，心内真艰苦，也对家属表达哀悼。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竹市长高虹安上任满100日，昨伫市府举办记者会，报告施政的成果。不过，新竹市议会民进党团是批评高虹安就任了后是一直咧抢功劳，拢无看到建设的成果。100天，从交通改善、区域共好。记者会一开始放上新竹市长高虹安就任100天以来的成果，针对一份网络媒体民调显示，民众对高虹安施政满意度来到60%，其中对新竹棒球场的处理方式，有56%的市民感觉满意。他对于这个市民的肯定都是保持着非常的感谢，但是我们绝对也不能够因此，因为这毕竟只是一开始的100天，我们还有好多个100天要继续努力。我想这些努力的过程都会是我们对于市民的肯定最好的一个说明。不过新竹市民进党团是批评，高虹安一方面是将过去建设功劳揽在家己的身躯顶，一方面阁乌白野钱，增加市府支出，煞完全看不到实际的政策。撒币来扩充非法定社福的津贴，像是冻卵补助等，每一年算一算破亿的公帑支出，却没有坚实的政策研究基础根据。奉劝高虹安市长，身为地方首长，务必要务实踏实，倾听地方基层的声音，而不要好大喜功，老是收割前朝的政绩功劳。另外，新竹棒球场的草皮4月要全面扩大开学，高虹安表示，相关会议参工程进度目前都在进行，未来若有重要的时间点，会向外界报告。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来看诈骗集团，搁咧变鬼变怪啊！这个是利用假基地台诈骗。警方调查发现，有一个31岁姓郭查甫人涉嫌受到中国顶司的指示，经伫人济捷运站下手，透过假基地台，甲特定电信的信号查落来，发免钱的简讯，甲怪民众点入去，骗走个人的资料，投入信用卡。这3个月内，就超过30人被骗去，损失上无300万。诈骗集团进行发简讯，骗你投资加来已经过时啊，怎么有新部署？我就会设一个我们发送的号码是 CIB， 简讯内容的话也可以任意改。警方亲自模拟，行动基地台采好了，只要系统开会，你随在你拍，免几分钟，信息就传出去，民众就收到。大批警察当场抓着人，查到假去。31岁4岁查甫人涉嫌租车犯案，警方发现伊用假基地台设定台湾大哥大的辨识码，发射电波，甲台哥大的信号查来，传上钓鱼的简讯，假冒远通电收 ETC， 讲扣款失败，或者是假做药山银行，讲网络银行停止使用，骗人连去新的点，银行伫咧半径500公尺内，拢会被强制收信息。这个发送的过程呢，因为不用经过电信公司，所以它等于是发送免费的简讯，它都会挑在捷运站这种人潮比较多，或像顶好商圈这个有大量的行人路过的地方。骗人拢免开钱，去年估计到11个，估计诈骗集团已经推播3万条简讯，有30几户台哥大的用户个人资料互人骗去，被盗用信用卡，损失超过300万。案件的标载就是因为被害人报案，警方发现这款简讯拢是用假基地台传送，无经过电信业者。那被害人在接收这些诈骗简讯的时段相关的通信记录都没有，怀疑诈骗集团可能是使用这个假基地台来发送。当你的这个手机的讯号可能是在热门的景点啊、卖场啊、捷运站等等，那它突然开始飘忽不定讯号这个突然间转成2G、3G 等等，大家就要去留意了。治安专家提醒讲，若拄到手机信号异常的情形，就要特别注意。而且这也是国内第一件查到利用这种假基地台诈骗。
对嫌犯讲是受到中国顶手指示，设备是对中国摕来台湾。警方也无排除幕后的主使者伫咧中国是集团性的犯罪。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行政院通过修法，针对故意破坏、入侵关键基础设施，会用专条的方式加重刑责。草案编定讲，偷摕、破坏或者是用其他非法的方式危害国家关键基础设施，互功能无法度正常运作，而且害死人，会当关上当关无期徒刑，而且罚金是1亿。今年2月，台马的海缆线防破坏，影响到马祖的通信。所以，会当用刑罚的毁损罪来处罚，处罚的程度和损害的严重性是差伤多。行政院初六通过《定业法》等22项修正草案，会以专条来定罚则，以专条方式明定特别罚则，共计修正22部法律。这对国家关键基础设施等重要设施的实体破坏及虚拟侵害等行为加重刑责，以其能达到嚇阻不法的效果。这摆修法有3个重点，包括保护重要场域和核心设备，若危害功能正常运作，这行为和侵害的程度加重刑责。亲像偷摕、损坏还是危害功能正常运作的，处1年以上7年以下的有期徒刑，而且还会当罚500万以下的罚金。若危害国安还是社会安定，上重会当判10年。若使人死亡，判无期徒刑含1亿以下的罚金。以无人机来讲，若是危害航空站正常的运作，除了照即卖的罚则没收无人机，修法了后是增加处1年以上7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含500万以下的罚金。若是海缆线防破坏，修法了后，不管是国内的海缆线机房，还是国际海缆线登陆站，还是海上缆线，拢算在内，造成死亡上当判无期徒刑。现行实务的案例的太阳，我们处罚过失犯，而且提高了罚金的额度，由20万元调升到200万元以下。这个法修正通过，也要落实执法哈。那这个执法在海巡的部分，如果讲是海缆这一部分的话，怎么去强化它的执法功能，也是未来我们的重点之一。亲像统机场去年北平电车系统的电缆线互人破坏，造成第2航站是大停电。行政院希望讲提供执法的依据，保障国家安全和民众的权益。所到来草案就会送立法院去审议。记者综合报道。政府分予民众现金6000块。不过，花莲、台东这寡偏远地区，若准无邮局或者是便利店，都要交予派出所来倒本。为昨开始已经会当领，花莲就有拢总1335人，台东嘛有900多人去领钱咯。为着要领6000块现金，花莲县万因乡的民众透早去派出所遐等。村长嘛用放送头广播讲，大家要领钱爱查身份证件簿卡，经过确认了后，警察来普发，唔免去到较遥远的乡镇去领。西陵派出所667人，万隆分驻所298人，红叶派出所370人，共计1335人。今天起有登记的民众可至派出所领取。方便呢。6000块之后会怎么用？看病啊什么的。除了花莲万应乡以外，台东地区的金峰乡嘛，因为无邮局，也是讲超商，6000块现金都爱予金峰分驻所来代替发放，拢总935个人符合资格。若乡亲行动确有不便，需要警方到府服务者，请拨打金峰分驻所的电话，警方将指派专人到府服务。这感觉怎么样？很好。因为我们原住民没有地方赚钱，而且我们老人家已经60、80岁的，也没有工作，也不能赚钱。有这个钱，我们可以去看病、去买东西。警方提醒民众，领的时间对初6开始到19，拢总有2礼拜，逐天对早起8点到暗时6点来发放。因为有的民众伊是代替人领，遮侪现金扎伫身上，难免互人会烦恼。所以讲，警方嘛伫现场来宣导，教人讲安怎避免去互人失去。记者综合报道。有一寡较抢市的演唱会或者是艺术表演的门票，拢有人会去抢买，然后才踏关价，甲卖互别人。行政议会即马是通过修法，要处罚一寡票贩仔。未来若是甲门票顶悬踏价，会当罚门票钱的10倍到50倍。若准是用软体或者是假资料，上当会当关3年，搁罚300万。
南韩女团 BLACKPINK 进前来台湾演唱，为咗黄牛起大价卖票，类似的情形无罕见。亲像去年11月，南韩团体 Super Junior 队长，伫当时直播的时阵，就讲来台湾的演唱会，本来讲干那2场，后来加开第3场，都是因为黄牛抢光。 대만 콘서트는 2회였다가 안표가 엄청났다는 얘기를 들었어요, 그렇죠? 就是上网去买就是受骗，然后可能都是原来的票价的好几倍。 台语歌手洪立友嘛捌为卖将风骗讲话，行政议会设立通过文化创意产业发展法的部分条文修正，被挡发黄牛。 只要超过票面的金额，或者是票的定价加价转售，就构成黄牛。身份产生器啦这一类的方式来做购票，或者是外挂城市机器人扫票，那这个也是现在主要黄牛票最大困扰的类型。 草案中写明要阻止加钱转卖艺文表演票券，其中嘛包含使用不同方式取得的行为，加钱换倍或票印金额10至50倍。那用外挂等不同方式取得票券，是行政法加刑法做违法。如果是代购的话，按照目前这个条文，应该就可以罚得到。还没有贩售，只是意图贩售、意图贩卖的话，可能还罚不到。非公自用、意图盈利而上架陈列贩卖。 这样就可以加以处罚了。但是新名制是不是入法？文化部评估认为现阶段无强制立法，会持续辅导业者实施新名制，并建立合法的二手票券平台。另外，这届修法嘛，针对个人也是事业单位伫投资影视音转的时阵，会当享有租税优惠，希望持续壮大台湾的文创。记者综合报道。 食药署公布上新的边境查验的违规清单。 有一批为中国进口的2000多公斤的外河流，因为互人验出有药仔残留，规批爱提回去。这嘛是这2冬来头一届验到外河流违规用药的案例。即马会为进口商提悬抽验的比例，有50%拢爱验。 河流的肉质是真油，有真济蛋白质和维生素 A， 是一种营养价值真悬的淡水鱼。不过，食药署初六公布上新的边境查验违规的清单，其中一批对中国进口有2222公斤这济外河流，红检出动物用药恩福岿兰水酸，让红太当去消费，袂当入来。这一批火泥鳅有检出动物用药恩佛岿林说酸0.04个 ppm， 这个用药目前是没有 允许使用在水产品。食药署讲，恩福岿兰水酸虽然是动物用药，但是并无核准用伫水产品，照规定是袂当检出。动物科的医师是警告，动物实验发现讲，若食过量，恐惊会增加幻想，肠胃无爽快，想要吐，甚至是神经病变的风险。过量使用，也注意到说会增加肾衰竭，还有增加一些神经病变的风险，例如说动物会出现嗜睡。 还有抽搐的风险。食药署强调，这是2年来，国内第一摆去抓到外河流的违规用药，会针对这个进口商对中国进口外河流抽检的比例，对原本是2%到10%，提悬变作20%到50%。记者综合报道。教育部为民国98年开始提供创业基金，予大专院校的学生组团报名参加创新创业的计划。 来看家己的中正大学已经辅导130多个团队，有一寡少年辈确实是真出色。台语台青春咱的梦，这礼拜六下暗7点半，就要带观众朋友来去家己，看一寡新世代少年人要安怎用新的思考开创新的事业。健康佮好食的墨西哥卷饼，是啥真侪消费者来食看卖。黄基峰也是中正大学的学生。 伊参加教育部 YouStart 创新创业计划，以在地、着时、无毒的食材做食落无负担的料理，用标准化、好复制、加合理的介绍，成做因创业的理念。伊希望会当成做健康食食领域的头人。一来是想要证明自己的能力啦，对吧？二来也是想要继续去造福，就是学生可以吃得健康这个理念。然后这2个理念就支持我们继续走下去。 流浪动物的收容处理一直是这几年政策的议题。黄朴谦是真介意动物，伊带领创新创业基地内底宝宝团队建立电商平台，让厂商甲动物之家
建立三甲的消费模式，再佮甲营收扣除成本，回馈互动物之家，正循环的商业模式，希望会当推广成做一个根本。这两件马上会使去互有一个大转变的，做互别个高兴看，佮去帮助别个高兴，安尼较会使去短时间佮复制到其他狗园去，互整个台湾的狗园生态也在大转变。资金的来源是创业当中上界主要的障碍。台湾银行的法规是真严格，互创业需要贷款的少年人四界碰壁。中正大学创新创业基地 BZ 团队打造全台湾唯一甲银行合作的企业募资平台，帮助有需求的人会当真紧申请到资金。台湾的高科技起家，嘛是要有中小企业来到处理，所以我的理念其实嘛真简单，就是讲支持这的中小企业。这少年创业家因跳脱传统的束缚，发挥无限的潜力。就算伫试验的过程当中拄着困难，不过这拢是助长因成长的过程。伫全球网络发展真兴的情形之下，总有一天因会成做后一个真出色的团体。记者罗敏祖、吴维修家己报道。加拿大初五半暝，因为上雷公雨，雷公死若是冰冰叫，而且佫直接卡到国家电视塔，造成停电，影响80万人。若美国的中部连续雨加雷风扫着。密苏里州就增加5个人死亡，佮算断上百间厝。是若是直接拍到加拿大国家电视塔，后壁佫有正大的轰轰声。根据加拿大媒体指出讲，安大略和魁北克地区伫当地时间初5的透早发生单雷公拍到电波塔的意外，迄当阵即两个地区是落大雨佮单雷公，天灾是造成80万人因兜拢停电。翕到即段正罕咧看的画面，网友讲，单雷公了后，伊的麦克和电视拢袂叮当啊。过来看美国密苏里州东南部的波林杰郡，当地时间初5透早3点半左右，发生强雷风，风速是到每点钟228公里，破坏力是有够大，会当看到强雷风扫过去的所在，拢总密密麻麻，厝顶风掀起来，厝嘛倒到歪七错高，世界拢会当看到树仔规丛拢风漫起来。这场灾害至少造成5个人死亡，87栋厝受损。I heard it coming. I shut the back door and then we all just ran into the bathroom. We got in the tub and then pretty much you can hear it beating and all the trees are popping and everything like that. And it did sound like a train when it went over right over the top of us. So. 另外，伫爱荷华州拜日有民众翕到强雷风吹过去的时阵。根据《纽约时报》的报道，美国中部和南部过去2礼拜是发生真侪件强雷风、暴风雪和落霜角的事件，已经造成至少58个人死亡。刚这个风暴系统会继续去破坏边仔的地区，影响范围对德州到纽约，暗算5000万人受影响。公司新闻周如平编译。天气报你知，最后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天气资料。北部地区17度到20度，中部地区18度到23度，南部地区21度到30度，东部地区19度到25度。外岛地区12度到22度，各有未来3日的天气。春天的天气敖变变，都要请观众朋友注意保暖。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